秋天的气候十分干燥，嗓子不舒服，可以多喝一些润喉止咳茶，让营养更容易消化，对预防感冒有好处。秋天也是流感的高发时期，不要总是吃药，平常多给家人喝这一款食疗茶饮，做法简单，还可以清热润肺，让你全身舒坦。首先准备一个罗汉果，接着再准备几个橘子皮，橘子皮要剪碎，再准备几朵干菊花，把这些食材洗干净之后放入养生壶里，按花茶的键煮上15分钟。现在是深秋，感觉天气发生很大改变，雨水也非常充足，平常有一阵阵的秋风，气温也急速下降，身体特别容易着凉，肠胃不舒服，气色也会非常差。我们平时可以多喝一些清热润肺的保养茶。这一款罗汉果水煮好之后，倒入杯子里，稍微晾凉就可以饮用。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。我是新妈，喜欢我的视频就关注我吧。